嗨，大家好，我今天很开心，因为我订的华服就来了。我第一次买那个三角，我订了三角手机，来了，我很期待，赶快打开看。哎，teman-teman. Pesanan paketan aku hari ini udah datang. Tripod. Kita unboxing yuk. Unboxing. Buka yuk. Kita buka. 我等一下不会煮了怎么办呢？是谁想要帮忙呢？哦。颜色我很喜欢，红是粉粉的，红红的，看起来是很美。哦，这样子啦，那怎么拉不起来？哇，哎，我真的不会耶。哦。哦，这个是要打开啦，还被锁住。哦，哎，哦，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子的啊。然后呢，这个锁住。哦，这样子哦。然后呢？那我真的不会用。哇！那这个拿来干嘛？Aku nggak bisa. Wah, 那我真的不会用哎，那怎么办？Aduh, gimana nih teman-teman? Aku nggak bisa. Ah, 怎么办？我不会用，那怎么办？夹，这个是说机夹嘛，对不对？问题是怎么弄？啊，怎么办？哎，我真的不会。我抽一下，怎么弄？好吧，我就很期待这个，我不会用，怎么办呢？耶！我请过来我们的小帮手，我都不会用，我不会用，我真的